性行为时用湿床单，是不是因为太开心而出水了呢？这个是漏尿吗？它会有一些没有办法控制的状况。但如果太大量的话，其实它是多上厕所、少喝水就可以避免掉漏尿的情形，是真的吗？我们女生一般水一天要喝1500到2000，她如果今天少喝水或憋尿，它可能就变成收看健康聊天室，看完有好事。我是 Ruby 老师。今天我们要聊的议题非常的酷哦。根据国内统计呢，有4名的女性就有1名曾经就有漏尿的经验。除了漏尿、频尿之外呢，样样都来，而且还不敢出门，这可能还会有社交癌的问题哦。今天我们特别呢邀请到的是美人鱼诊所的郭安妮医生来为我们解答。Hello， 大家好，我是郭安妮医师。那我们漏尿呢有一些迷思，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些迷思。第一个，性行为时用湿床单，是不是因为太开心而出水的呢？一般如果说女生可能比较兴奋的时候，她私密处事实上有一些会分泌润滑液的部分。是比较开心的时候，她湿度会比较湿，有时候她可能就会弄湿了。对，这个是漏尿吗？这样是漏尿的行为吗？有些女生她今天可能很开心的时候，她会有一些没有办法控制的状况。那有的时候她可能有一些小便就没有办法控制，有时候会有一些小便的状况，那也是他们觉得也是一种高潮的表现。第二个迷思呢是老人才会漏尿吗？年轻人就不会吗？都会哦，都会漏尿。对，要看是什么状况。在医生的临床上面，你遇过的那个 patient 病人最少年纪是几岁？他有漏尿的问题。漏尿的状况的话，大概就是20几岁，他生完小朋友，那宝宝生的头比较大，生的比较可能，所以他生完之后，他有一些膀胱跟子宫的脱垂，所以他咳嗽大笑就开始出现漏尿的状态。对，那事实上有蛮多女生她怀孕的时候就有出现，咳嗽大笑会漏尿，我们称之为应激性尿失禁。它可以透过做凯格尔运动可以做修复。哦，那是个什么运动？凯格尔运动是一个骨盆腔体的肌肉韧带的运动，训练我们骨盆腔体的肌肉韧带。对，肌肉群的话到处都有，但是它在我们骨盆腔底，它是支撑我们像膀胱、子宫还有阴道，所以跟生完的时候，它有一些肌肉韧带的受伤，对，它就需要练凯格尔运动。那凯格尔运动的话，它的做法有点类似我们就是上厕所憋尿的动作，但是并不是请你上厕所的时候憋尿，是你平常就要做凯格尔运动。为什么会有漏尿的这个？漏尿的话，我们就是有正常的话，我们咳嗽大笑是不会漏尿，它称之为应力性尿失禁。那生产的时候，它有可能是 baby 的头太大，对，或是说它生太久，在经过产道的时候，造成它骨盆腔底肌肉韧带的受伤，甚至膀胱跟子宫有点脱垂了，它就造成今天我增加负压的时候，它那个地方组织撑不住，它就漏尿。原来，所以我们要再把一些像受伤的结构再做复健起来。那凯格尔运动正确的做法就是，一般我会请我的病人，可能今天就是洗澡的时候把2只手洗干净。对，洗干净之后你放进你的阴道。OK， 对，然后另外一只手你放小腹，然后类似做憋尿的运动，你可以感觉到你放在阴道的这2只手被夹住的感觉，被阴道夹住的感觉。我有慧根。另外一只手小腹是放松，这是正确的凯格尔运动。OK， 对，那就类似做这样的运动。那没生过孩子的我也可以做吗？平常也是可以做，它事实上这样是会更紧保养我们的阴道。哦，对，还有骨盆腔的肌肉韧带。事实上也不是只有生过的才会有应力性尿失禁，是，比如说你常常提重物，或是你慢性的便秘，或是说你是慢性的咳嗽，这都是增加负压的一些行为反复做的时候，我们的子宫膀胱它事实上是一个比较脆弱的组织，它可能就会松弛掉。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年纪。年纪越来越大的时候，就容易会漏尿跟频尿，它开始衰退的时候也会出现，所以有些人就可以做保养。有些人就是害怕他自己会有漏尿跟频尿，于是呢，他就发明了一个方式，多上厕所、少喝水就可以避免掉漏尿的情形，是真的吗？我们女生一般水一天要喝1500到2000，她如果今天少喝水或憋尿，它可能就变成尿道膀胱炎。尿道膀胱炎它又有别的问题出现，就变成频尿。
哦，就一直跑这样反而会厕所频尿。对，因为它发炎了，膀胱发炎，它就会膀胱过动，它尿尿会痛，会血尿，会频尿。然后他今天去上厕所的时候，他就觉得解不干净，然后尿尿只有一点点，刚上过又要上，他就出现频尿，是发炎的状况。所以这个不是预防的方式，它会导致另外一个疾病出现。原来，那还有啊，有一次呢，我看到我阿嬷，她竟然买了一包卫生棉，然后阿嬷当然不可能有月经啦，所以于是我就跟她说，阿嬷，你用这洗被冲一下，这样，我说你用这个是要干什么？然后她支支吾吾的。我后来才知道说，原来很多老人家，他们为了出去，可能要跟团出去玩或者什么，然后怕漏尿、怕频尿，他们就会用卫生棉垫。但这个也是一个迷思，就是卫生棉可以当漏尿垫吗？如果说尿只有一点点的话，可能可以，但是尿很多的时候，它是一般卫生棉应该是不够，一般可能还是采用就是漏尿专门用的，可能会比较适合，像那种成人纸尿布这样子。对。哇，真的需要用到那个。如果说他们有漏尿状况之下，他们需要就是带这样子，才有办法出门。那样是会感染，是不是？一般如果说已经尿出来漏掉，我们就会建议要勤换，因为你常常泡在湿湿的地方，就会像小朋友。尿布疹下面又开始会起一些疹子，甚至会发炎、阴道炎啊，都会出现。那很多女孩呢，当妈妈的时候，她们就会面临到底是要自然产还是要剖腹产。那因为很多的女孩为了怕说下面就是会松弛的问题，于是她们都决定说就剖腹产好了。所以是不是真的剖腹产就不会有漏尿的问题？因为底下就不会松掉。是这样吗？因为泌尿失禁的病人里面，他也有是剖腹产的，也是会。是啊，在我们在怀 baby 的时候，他撑我们撑大是不是？的时候，他有时候还没生出来，宝宝在里面，他就开始呈现漏尿的状况。难怪我有听过说孕妇很容易漏尿。对啊，对，因为他的宝宝有的时候太大，它已经造成他结构上的改变。所以凯格尔运动它是我们很加强女生很重要的一个骨盆腔体肌肉韧带的复健跟运动。而且不一定是要生完孩子才要做，你现在就要开始做这件事情，预防胜于治疗，对吧？最后一个，运动一用力就漏尿，所以就不运动了。这个听起来就是个太荒谬的事情。当然要运动啊，对吧？不运动，它的肌肉就更没有力，然后肌力更萎缩，它那个肌力更不足的话，它之后漏尿状况反而会更严重。是，所以还是要运动，而且是刚刚说到的那个凯格尔运动，非常的重要，这样才可以让你的骨盆更有力，是吗？然后就是可以憋尿，它就是像一个憋尿的动作。可是也不能过度的憋尿啊，这样子又会造成另一个问题出现，对不对？凯格尔运动就是类似做憋尿的动作，但是不是一直憋着，我们可能憋个3到5秒放松。然后憋着3到5秒放松，然后一天可能做个10分钟。对，那你可以早晚各做一次。并不是说你要憋着然后不去尿尿，不是，它是做类似憋尿的动作，但是你有尿意感，你还是要尿尿。那我们要怎么的预防漏尿这件事情？漏尿有很多，像有些人他是应力性尿性，就是我们说增加负压动作他会漏尿，像咳嗽大笑他会漏尿。但有一些是他没有感觉的。他今天膀胱已经满了，他没有感觉，没有感觉，这就漏出来。那很容易发生在像中风的病人，他神经有一些病变，或是糖尿病的病人，神经钝掉。对，这个就要从疾病里面去做治疗。对，那还有一种就是频尿，他今天可能就频尿是多久一段时间就去上厕所算频尿？一般我们定义是白天超过8次，夜尿超过1次。那你明天开始数就比较频尿。8次是不是早上？对，好。那像我举个例好了，我有一个小病人，他很小，他大概就是国中生，然后他就来跟我说，医生，我都白天都一直在上厕所。对。然后你仔细再问一问，他只有上学的时候才会，他每一个捷运上都要出来上厕所。我说你假日不会吗？这样太多了吧？对，你假日不会吗？假日不会。他只有上学的时候，
所以它事实上是有点心因性紧张也是。对，我就觉得应该是紧张。所以频尿的状况，它事实上各式各样的原因都有，所以我们要针对它的原因去改善。对，那可能有一些过敏的体质啊，过敏，我有过敏体质。有时候过敏的体质，它就一直咳嗽，有没有？那可能就要做控制。那我要特别注意这一块咯。那怎么样可以改善漏尿呢？听说是有电疗，然后还有一些阴道的雷射等等，是吗？比如说你是生产完的应力性尿失禁，那我们会请他赶快做凯格尔运动，做半年内有些他自己就好了，它是暂时性的。那如果说你已经凯格尔运动做了半年以上都没有用，都还没有好的话，那可能就是需要一些医生的帮助。那临床上面，我们可能现在有的像阴道紧实雷射、阴道雷射，它会刺激它的那个阴道的胶原蛋白。做一次就好了嘛？一般1个月1次，大概要3次。OK， 那它有一些就会刺激它胶原蛋白重新增生组合，可以改善它的漏尿状况。那也有的话就是做手术，我们会在尿路中段，就是一个人工网膜，它坏掉了组织，我们埋进一个人工网膜。在尿路中段，高科技的感觉。在尿路中段放一个无张力的人工网膜。它做增加负压的时候，那个网膜会做一个支撑的动作，它就不会漏尿，就可以盯住这样子。对，然后针对其他像就是膀胱过动，或者是骨盆腔底肌肉不够强，我们还可以用过电刺激。电刺激是电疗吗？那种附件的那个电疗，对，刺激我们骨盆腔底的肌肉韧。真的把那个电给放在下面这样子。它就是会刺激你的肌肉去做收缩，对，就是类似你手附件的那种。可是我们的骨盆腔底的肌肉群，它事实上也可以做电刺激附件。哇，这些方法都可以去做治疗。对，不过还是要预防胜于治疗。记得刚刚医生说的凯格尔运动一定要做哟，千万不要因为漏尿的问题你就不敢出门，这样子呢会衍生出另一个问题，就是社交癌。我们还是要正面的去正视我们的健康，然后live happily 正常的生活，好吧？那今天呢，非常的开心，也非常荣幸，我们可以请到安妮医生来为我们解答很多的问题。如果你们还有任何的妇科的问题的话呢，欢迎在底下留言。我们健康聊天室，下次见，拜拜。